警方、海巡署人员还有渔民拿起绳索合力往后拉，在雨中跟大海拔河。渔船在海上被大浪打来打去，几乎快要沉没。警民奋力往后拉，就是希望抢救这艘翻覆的渔船。22号上午11点25分左右，这艘南方籍的渔船维天号在宜兰南方澳出港不久，就遇到一阵强风大浪，船体抵挡不住恶劣的海象，瞬间就被大浪打翻，船底朝天。蔡姓船长和船上一名印尼籍渔工双双落海，还好10几分钟之后，就有一艘渔船经过，成功救起落海的2人。不过船长上岸之后还是惊魂未定。差10分钟，拄的这有人拄船啊大着惊喺度上，抽水的都。渔船将2人救起后，先用绳索绑住翻覆的渔船，把它拖回南方澳港。随后，众人再合力把渔船拖回岸边固定，结束这场海上惊魂记。记者林医生、吕一杰宜兰报道。